我今年43岁，一个马来西亚华人，常驻交赖，曾经热血，现在发福，事业小有成绩，婚姻勉强保温，身体基本健康，除了某个部位在某些时候有点不争气，其实问题不大，就是1、2次没回应。老婆说可能是我太累，我也就信了。第2次没回应，她皱眉说你最近是不是压力太大？我点头如捣蒜，顺便怪了老板、天气、通货膨胀和以色列。到了第3次，我开始怀疑是不是我裤子穿太紧，影响血液循环。总之，我不想承认那2个字，阳痿。你要明白，我们这代男人成长过程是这样：小时候不准摸，青春期不准说，结婚后不准软。你一软，全世界都看你像看廉价 T 恤，没支撑，没价值，还一洗就缩水。于是我开始暗中研究男人的补天术。首先是网络搜索，结果一片汪洋，连祖传秘方都能快递到家。接着是中药店，这款路边丸1碗2次都不是问题。老板娘说这话时还加了个眨眼，我看她年纪跟我妈差不多，那一眨让我毛骨悚然。我最后选了一种在药店里能合法买到的草本增强胶囊，听说原料纯天然，副作用很小，适合初老型男性。我想我也算初老吧，至少脸皮还没厚到去泰国买伟哥。第1颗我是周5晚上吃的，吃完后我就挡，老婆还在洗澡。我已经开始幻想自己化身为印度神，像那样多手多脚，持久作战。15分钟后，我开始觉得脸有点热，以为是兴奋。半小时后，我脸红到像干绑的红辣椒，心跳快到以为隔壁阿姨跳宗吧。再过10分钟，我的兄弟终于精神抖擞了，但我已经快晕倒了。老婆一出来，看到我满脸通红，以为我中风，差点打电话叫救护车。我急忙说不是中风，是中药。他看着我那一柱擎天的状态，笑了一下，玩药效不错啊。我咬着牙点头，心里想着不错你个头，我快爆炸了。那一晚的确表现非凡，但也后果非凡。第2天早上，我的第一感觉就是天亮了，世界还是那么大，太阳依旧照耀，但我却感觉有点虚脱。不对，这根本不是虚脱，我的全身上下似乎都在经历着某种从未体验过的伟大觉醒。我躺在床上，脑袋昏昏沉沉地想着，昨天晚上我真的是在做梦吗？不对，梦里不会这么累。天啊，这种疲惫真是痛并快乐着。老婆已经早早起床了，准备去市场买菜。我一边打着哈欠，一边想今天一定要恢复正常。但即使我拼命自我安慰，身下那根雄伟的存在还是没能成功低调下来。他似乎有自己的节奏，像是准备参加马来西亚的全国体操比赛。老婆回头看了我一眼，嘴角微微一挑，昨晚睡得好像不太舒服，怎么一副没睡醒的样子。我差点想说，其实我昨晚睡得很有精神，但我太清楚她不是个不懂的女人，所以我只能低声答，只是有点累。昨晚在思考人生。她扬了扬眉毛，人生，然后轻轻一笑，走出房间了。她真是个好老婆，连我在床上的小秘密都不愿戳破。她以为我只是年纪大了，偶尔胡思乱想，然而内心的痛苦在继续蔓延。我今天的任务很简单，去公司处理一些文件，做个正常男人该做的事。然而一走出家门，我就突然明白了一件事，我现在比我的老板还要有影响力，不是因为我有钱，而是因为我每走一步都能感受到一种雄风扑面而来。走到公司门口时，我甚至不敢抬头看自己那满怀期待的兄弟，生怕被同事看见。如果今天有任何会议，我可能不仅仅是在发言，我甚至可能成为全场焦点，简直比马来西亚的全国演唱会还要热闹。老板，早啊。同事小李看着我微微笑了笑，我硬着头皮点点头，尽量让自己显得自然，但我内心的剧烈波动让自己几乎想翻墙逃走。啊，老板，今天早上看你神采奕奕，是不是有什么好事发生？小李笑得很灿烂，简直像是知道了我昨晚的状况。没什么，
就是昨晚睡得很好。我说着，连我自己都觉得自己像个假装淑女的高中生。他眯着眼睛，哦，那可真好，看来是改善了生活质量。然后他不经意地看了我下半身一眼，嘴角上扬，显然没有错过那微微膨胀的气场。我愣了一下，差点跳脚。你什么意思？小李，工作重点。我强忍住尴尬，没让自己的脸完全红透。接着我决定转移话题。对了，今天的报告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不过无论我怎么装作若无其事，那个气场始终没法收回。今天简直比平时工作还要刺激。午餐时间，我坐在食堂里，试图集中注意力，不去想下半身的突发事件。但即使我对着一碗看似普通的咖喱面，它也像有魔法一样，令我在最不该的时候突然间想要起身高呼我是超级英雄。正当我想低头安静吃饭时，忽然听到背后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：哟，老板，看起来今天有点不太对劲吗？我回头一看，原来是同事阿杰，她一副看透一切的表情。阿杰，你又胡说八道！我恼怒地低声说，心里却在想着，真是不能再让这个话题继续下去了。可是阿杰又来了，你看看我这体型，什么时候能像你一样那么雄伟？他说完，居然直接看着我的下半身。天哪！我在这一刻恍若明白，原来阿杰这么快就把气场给识破了。我尴尬地笑了一下。阿杰，你有你的，我有我的，咱们互相不打扰。你敢说我什么？但其实我心里早就翻起了千万个浪花。我真是恼羞成怒又忍耐无比，这份英雄的感觉让我彻底迷失在其中。我的脑海里全是药案、反应和旁人的评价，简直像一场荒诞的喜剧。说实话，那天我能撑完整个工作日，简直是一种人类意志的胜利。下午4点半，我终于躲进厕所，打算放松一下神经。结果刚一蹲下，我手机响了，是老婆发来一条信息：晚上回来早一点，我煮你最爱吃的猪脚醋。我盯着那句话看了3秒钟，忽然心中涌起一阵悲凉。你知道吗？一个男人在厕所里裤子半脱，下半身处于极度亢奋状态时，收到猪脚醋这3个字，那感觉像是你正准备冲锋陷阵，结果司令叫你回去喂鸡。我咬牙回复好，然后迅速整理好仪容，决定赶在雄风2号发作前离开公司。路上我不敢坐摩托，怕颠一下我就波涛汹涌。坐 Grab 怕司机问我，老板，你要怎么坐那么直？所以我选择慢慢步行，像个修行僧那样小心翼翼地走了回家。回到家门口时，我一边脱鞋一边思考一个哲学问题：一个男人如果因为吃了壮阳药导致连续10小时坚挺，那算不算是种道德上的过劳？老婆开门迎我，一脸温柔，鼻子上还冒着细汗，说你回来了。我顿了很久，我一边点头一边偷偷观察他的表情，担心他看出我壮志未酬的焦躁。他似乎没察觉，温柔地把饭菜端上桌。吃饭时我很克制，连猪脚2个字都尽量不看。整碗饭我吃的比我妈告别会那次还安静。老婆看我吃得慢，关心地问，你今天是不是不舒服？我差点脱口而出，我哪儿都不舒服，除了一个地方太舒服。但我忍住了，毕竟一个成熟男人知道，任何下半身风暴都不能影响家庭和睦。我轻描淡写地说，工作压力大点。吃完饭我立刻洗碗、倒垃圾、拖地，把1整年的好老公行为压缩在半小时内完成。老婆有点不安地问，你真的没事吗？我点头，内心却在咆哮，我只是担心等下进房间，我那哥们又开始表演。果不其然，10点钟我们躺在床上，他一边玩手机，我一边装睡，可身体却不让我平静。他再次悄悄升空，像是误入人间的风筝，不肯回地。你是不是又来了？老婆忽然低声说了一句。我睁开眼，看他一脸认真，你是不是又吃那个药了？我结结巴巴地说，就一点点，想说提振一下。他叹了口气，翻了个身，然后冷静地说，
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像什么？像个关不掉的花洒。我笑了一下，努力想缓解尴尬，至少我还算个有水压的花洒。他忽然坐起来，老实说，你吃了几颗？我想了想，伸出2根手指。他翻了个大白眼，你以为这玩意儿是维他命 C 啊？明天你小弟要是断电了，你别哭着找我。我听完之后内心一紧，对啊，这玩意儿不能乱来，万一真出事，那我岂不是成了马来西亚第一个因为求战太忙而进 ICU 的男人？我深吸一口气，对老婆认真地说，我明天就戒了，不吃了，发誓。他看了我一眼，你不如发个誓，以后洗马桶都由你来。我点头如捣蒜，行，洗马桶、擦风扇、割草、换灯泡全包。他这才躺回去，背对着我，丢下一句，希望你哥们明天也能听你的话。我躺在黑暗中，望着天花板，轻轻拍了拍自己雄起的朋友，兄弟，今晚到此为止，别太贪功。他不理我，依旧高高在上，一脸干劲十足的模样。这玩意儿真的吃得起，退不下。第二天，我一睁眼，不是一觉没睁完眼，我就意识到大事不妙。我的兄弟还在，精神抖擞，比早上的报纸还准时，比清晨的清真寺广播还执着。问题是，我的意识已经昏沉到不想面对他，而他还兴奋地像刚考上大学的表弟。这不是提神，这是逼命啊！我喃喃自语。老婆已经起床，正在厨房煎蛋。我坐在床边，垂头丧气地看着那个顽强生命体。它彷佛不是我身体的一部分，而是一个住进来不交房租、不肯搬走的外来户。今天不行了，我得去看医生。我一边穿裤子，一边感受到明显的阻力，像是往一根香蕉上套电话线。走进厨房，老婆看了我一眼，说，你今天看起来还是有点坚强。我叹了口气，我决定要去看医生。她有点吃惊，你不是说草本配方没副作用？我点点头，对，它没副作用。她直接起笑，停不下了，根本是植物界的卡拉 OK， 一开就唱一整晚。老婆扑哧笑了出来，但笑着笑着又有点担忧，你真别闹出人命。我也怕。我说，这几天我每天都像在跟一个不认识的年轻自己斗争。于是我带着满脸的羞耻和满腹的压力去了家附近的诊所。你有没有试过在诊所前台填写看诊目的时，写下服用壮阳药导致长时间勃起？那感觉就像你在学校厕所门口写下拉肚子3次一样光荣。护士看了我一眼，我低着头说，我就那个药吃多了，有点不能消风。他点点头，似乎见怪不怪，然后小声说，哦，这种最近很多人来，尤其40岁上下的。我抬头一看，墙上的海报赫然写着中年男性健康月，拒绝迷信偏方。妈的，我成典型案例了。轮到我进诊室，医生是位60多岁的印度大叔，一脸慈祥，像是马上要给我发圣诞糖果。你吃了什么？某某草本胶吗？几颗？2颗。他沉默了3秒，拿出听诊器，边听心跳边摇头，你不是服药，你是下粘贴。我尴尬的笑笑，他效果太好了，我已经快不行了。他边开药边说，我们医生的世界分2种男人，一种是撑不起来的，另一种是撑太久的。你现在属于第2种，但其实问题更大。我该怎么办？停药，多喝水，冷敷，必要时去医院急诊。真的需要冷敷吗？他严肃地点头。冰袋、冷毛巾、空调直接吹都可以。记住，这不是再战的问题，是你部队抗疫工时太长。我点头如捣蒜，一路拿着药和忠告回家。那天下午，我第一次在家把冰袋塞进内裤，然后拿出遥控器，把冷气调到最低，整个人窝在沙发上，裹着毛巾，像极了被生活暴打的中年渔夫。老婆走过来，看到我那副惨样，你现在像什么你知道吗？我虚弱的抬头，像什么？像水煮蛋泡在冰水里。我哀怨地望着他，你以前说我不够硬朗，现在我有点硬过头。
你又嫌我像蛋。他笑着坐下来，男人呐，最怕的不是不行，而是不肯面对自己已经不再是20岁这回事。我点点头，以前我以为40岁只是换一部慢一点的车，现在我知道是连油门都该冲掉了。老婆叹口气，以后别乱吃了，好不好？咱们生活可以慢下来，但别把身体玩坏。我点点头，感动得差点哭出来，不是因为情绪，而是因为冷气太猛。我那哥们终于慢慢低头谢幕了。我像经历了一场中年危机版的冒险，从英雄初起到壮志未酬，最后明白了一个道理：真正的男人不靠药丸靠脑袋，不靠硬度靠态度。我休息了整整3天，这3天我基本上没出门，过得比疫情期间还宅，连我家猫都怀疑我是不是突然失业了。每天不是冷敷就是热敷，再不然就是在沙发上用一种哲学家的眼神凝视天花板，思考人生，反省冲动。壮阳药3个字仿佛成了我心头一根刺，拔不掉，但每想一次就隐隐作痛。老婆倒是挺照顾我，端茶倒水都不带嫌弃的，唯一的问题是她每天看着我那副蔫了吧唧的样子，总要来一句：现在知道什么叫物极必反了吧？我点头，像个接受惩罚的小学生。他说：我以前以为男人40开始危机是要买跑车，结果你直接跳到吃药。我说：我这不是危机，是误判。他笑了笑：你这种误判比股灾还惨。我苦笑一声，望着天。当年我爸40岁时，我还以为他是老头，现在我40，我才发现他真了不起，居然能撑着不用药。这几天我学到了很多人生道理，比如短暂的自信不如长期的稳定。人过中年，该挺的不是腰杆，不是别的地方，最强的壮阳其实是午睡和好好吃饭。当然这都是我被制服之后的觉悟。不过人的尊严不能完全抠出来，有时也得靠找个台阶下。所以我决定做一件更成熟的事，看心理医生。因为我意识到我的问题不是下不来，而是想太多。心理医生是我大学学长介绍的，听说专门研究中年焦虑、婚姻倦怠、男子荷尔蒙与危机感之间的关系。我一坐下，他就问我：你最近有什么困扰？我犹豫了一下，小声说：就是有点担心自己在那方面退步，然后试了点辅助的。他点点头，40岁左右，问：你是不是最近总感觉自己没以前有精神，容易焦虑，晚上容易醒？我瞪大眼睛：你怎么知道？他笑了笑：你不是第一个，也不会是最后一个。男人到了这个阶段，不是身体真的不行了，是你脑袋太怕自己不行。我沉默，他继续说：你要明白，中年男人的问题不是下半身能不能硬，而是心里能不能松。我低头，感觉他像神父，而我正跪着忏悔。我承认我太怕自己不行了。他说：怕就对了，但不能被怕控制。你怕了就去证明，但你证明的方式是吃药，那不是男人，是赌徒。我当场汗如雨下，觉得自己像中了彩票，结果交了重税。他轻轻拍了拍我肩膀：你回去把壮阳药丢了，或者留一颗，等你真的老到70岁，晚上看世界杯还要打瞌睡那种时候再吃。我点点头说：我明白了。他问：还有什么问题？我犹豫了一下，问：那有没有什么不靠药的办法可以？稍微提神，他露出一丝狡黠的笑容，从抽屉里拿出一本小册子，封面写着男人40自然强。我一看目录，第1页是睡好8小时，别熬夜；第2页是减少糖分，多吃坚果；第3页是适当运动，不要贪快。我翻完差点哭了，原来不是没法壮阳，是我懒。我感慨：对呀。他说：你需要的不是奇迹，是自律。我回家后拿出那瓶草本胶囊，望着它犹豫了10秒钟，最后还是打开马桶盖，咕咚一声全倒进去了。拜了你。我说。老婆在门口看我：你丢掉了。那你以后还行吗？我深吸一口气：
我不靠药，我靠自己。他想了想，点头，行，那你今晚先洗碗试试。哈，男人的强大得从洗碗开始。我苦笑，是啊，真正的雄风不是顶得住，而是愿意做。从那天起，我把生活节奏整个调慢了下来，每天早睡早起，早餐多吃蛋白质，中午准时吃饭，晚上不碰手机，练点瑜伽，拉拉筋。你没听错，40岁的我居然练起了瑜伽。别说，我那难以控制的朋友似乎也学会了配合，变得沉稳，知分寸，不抢戏。老婆看我每天拉筋拉得像条晒干的墨鱼，有一天笑着说，你现在很像和尚。我抬头，和尚不洗碗。他说，但你是婚后的和尚。说着，他从冰箱拿出一瓶汽水，拧不开盖子，递给我。我一边接过来，一边心中暗喜，男人的价值在关键时刻就是一个拧瓶盖的肩膀，啪的一声拧开了。他说，还好没完全退役。我笑，我们这年纪不是退役，是转型。他喝了一口，那你的哥们转型的怎样？我低声道，他现在改走文青路线，不乱起，不强硬，讲求节奏，主打一个耐心。老婆扑哧一笑，行，以后我们就用文青时间来解决生理议题。晚上我照例洗碗、折衣服、泡脚、喝温水，连手机都只刷养生账号。谁能想到，昔日雄心万丈的中年大叔，如今最大的成就感是买到一双合脚的拖鞋。不过，最让我欣慰的是，我慢慢明白了一件事：中年男人的性能力，从来不是药物能定义的。而是你有没有心情去聊天，有没有力气去听他说废话，有没有温柔到在他累的时候主动去烧一壶热水，倒一杯温热的蜂蜜柠檬。你要是每天都想着今晚能不能冲，那你一辈子都在冲，你冲的不是床，是虚荣心，冲到最后身体先败，心也累。有一晚，我们窝在沙发上看电视，老婆突然转头问我，你真的不再想吃那种药了吗？我说不想了，真的，真的。我拍拍胸口，我现在靠的是天然能量。他点点头，轻轻笑，那你晚上别打呼这么大声就行，天然能量别外泄太猛。我大笑，说到底，男人40不该是最后的疯狂，而是新手上路的开始。别再拿20岁的标准去量现在的身体，更别因为几次不顺就怀疑整个人生。我不是超人，也不是药人，我只是个40岁的马来西亚男人，有点小肥肚，有点小尴尬，有点小虚荣，但现在懂得收手，知道节奏，学会自嘲，也能笑着说，我不靠壮阳药，但我依然壮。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留言投稿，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男人故事。